创新引领行业发展，匠心打造卓越品质。力维智能秉承尽心尽力、为信为诚的务实态度，10几年精耕细作，专注于智能装备、智能产线的研发与产业化，致力于为家具生产、新能源汽车制造等行业企业提供自动化、智能化设备和生产线以及智能制造整体解决方案。坐落于江苏无锡市惠山高新技术产业区的力维集团，集研发、制造、销售、服务为一体，注册实缴资金6000万，占地120余亩。自成立以来，一贯注重科技创新和企业高质量发展，着力打造企业核心竞争力。公司先后获评国家高新技术企业、无锡市瞪羚企业、江苏省高质量发展标杆企业等，先后通过 ISO 9001质量体系、ISO 14001环境体系、ISO 45001职业健康安全体系、量化融合体系等多个管理体系认证。公司长期与欧派、索菲亚、上品宅配等家具领袖企业，以及比亚迪、领跑等新能源汽车知名企业保持深度合作，现服务的客户已超2000家。力维智能以持续提升制造业自动化、智能化水平为使命，以成为世界顶级智能产线整体解决方案供应商为愿景，愿与您携手共建、共创美好未来。作为行业标杆，力维强大的研发和制造能力在行业内首屈一指。力维拥有智慧物流系统、智能包装系统2个市级工程技术研究中心，1个智能制造省级重点产业学院实验室，1支超60人的技术研发团队。力维人始终坚持锐意创新，敢为人先，依托科研机构和专业大学，以突破和掌握关键技术为核心，产学研一体，快速将科研成果转化为生产力，为客户提供更为高端专业的服务。目前，力维已获授权的专利软著等达100余项。这里身处长三角复兴地带，环太湖地区装备产业集群中心，背靠钢材生产基地，力维可利用的区位和产业链优势明显。为保证产品的高品质标准，力维引进目前最先进的机械加工工艺及生产设备，在力维近6万平方米的厂房里，激光切割机、数控转塔式高速冲床、数控折弯机、焊接机器人、龙门加工中心、自动喷涂生产线等等一系列高精设备，按工艺路线有序分列其中，有条不紊，高效运转。目前服务2000多家客户，5000多个项目，上万台设备制造经验，客户设备回购率90%，并可承接机械精密加工业务。品牌力维，品质取胜。力维强大的研发和制造实力，加上一支敬业专业的服务团队，贯穿售前到售后服务整个过程，必定能为您的需求量身定制最合适、最专业的解决方案。您知道那些时尚的家具在现代工厂如何生产出来的吗？相信您一定见过科技感满满的新能源汽车，您了解这些时代新宠是如何制造出来的吗？没错，力维正是为那些家具生产企业、汽车制造工厂提供自动化的生产及物流线智能化生产设备，为其智能制造提供整体解决方案。目前，力维提供的产品及服务涵盖3大板块：一、为生产型企业提供整场智能制造方案的规划和设计；二、为家具、新能源汽车等工厂提供自动化产线、智能化生产设备；三、承接批量机械加工业务。力维产品细分为8大系列：家具企业的车间物流系统、自动输送设备、自动上下料设备、自动化连线设备、板件自动分拣系统、智能包装系统；汽车生产的焊装自动生产线、总装自动输送线，包括滚筒输送机、皮带机、升降机、分拣机、裁纸机、封箱机、测量站、滑轿、高速滚床、车门吊具、移行机等在内的超过500种自动化、智能化设备产品一站式解决方案，一定能够满足您高规格、高标准的需求。力维智能，
始终服务在您身边。欢迎您留言垂询。